2条牧羊犬联手抓住了一匹狼。然而事情的起因要追溯到几天前，那时牧羊人在山上放羊，突然发现对面山坡上出现了一个狼群。这个狼群由4匹狼组成，它们大白天徘徊在羊群附近。显然，狼群非常饥饿，冬季食物匮乏，它们可能是为了觅食，甚至冒险在牧羊人眼皮底下偷袭羊群。尽管饥饿使狼群变得更加迫切，但它们并未失去理性。它们悄悄绕到羊群的正前方，伺机而动。这一切，牧羊人都看在眼里，却不打算让狼群得逞。他迅速指挥2条牧羊犬，不仅驱赶狼群，还将羊群赶向村子的位置。然而，这2条砍高犬似乎并未察觉到狼的存在，也许是距离太远，它们并未嗅到狼的气味。实际上，牧羊人也并不希望让2条犬与4匹狼发生冲突，因为胜算极小。牧羊人的目的仅是警告狼群，牧羊犬已经发现了他们。几天后，事情有了转机。一个晚上，牧羊人在家门口发现1匹狼出现在村庄的路灯下。狼很少单独行动，所以这匹狼的出现意味着它的附近一定还有其他狼群。饥肠辘辘的狼群终于决定在村子里动手，他们果然成功了。有村民用手机拍下了狼群猎杀一只砍高犬的视频。这只不幸的砍高犬显然遭遇了4匹恶狼的联合袭击，尽管它佩戴了防狼项圈，但面对这群饥饿的狼群依然毫无胜算。从地面留下的痕迹来看，这场战斗异常激烈，但即使如此，它还是没能抵挡住狼群的猛攻，很快便被撕裂。狼群在猎物面前异常狂暴，甚至已经迫不及待地开始享用它的大餐。很多人可能和我一样感到疑惑，视频拍摄者为什么没有出声驱赶狼群？其实，在他拍下视频之前，这只砍高犬已经被狼群猎杀，而且这只不幸的砍高犬显然并不是拍摄者的犬只。到了第2天白天，牧羊人接到通知，有村民在驾车回家时发现了1匹徘徊在村庄附近的狼。牧羊人立刻召集朋友们，带着2只成年且战斗经验丰富的砍高犬去驱赶这只嚣张的狼。显然，由于狼群此前的成功，他们变得更加大胆。狼在土耳其受到法律保护，因此不能使用猎枪狩猎。然而，牧羊犬抓捕狼并将其制服，属于其自然行为，因此不受法律约束。视频并未展示2只砍高犬如何抓住狼，但当画面再次出现时，1匹狼已经倒地，被2只砍高犬压制并疯狂摩擦。你能想象这只砍高犬经历了什么吗？它曾在山上与狼群斗争，保护羊群，却在狼群伏击中奇迹般的生还。再说说视频的另一部分，博主显然是个老六，至于为什么这么说，暂且按下不表。从视频中可以看出，他当时位于一座山头，观察着山坡下的羊群。到了下午时分，牧羊人正在赶着羊群往村庄方向移动。这时，博主在脚下的山坡上发现了1匹狼，它的方向正是羊群的位置。正常人会立刻发出警告，但博主没有这么做。为了追求流量，他竟然躲在山头，拿起手机拍下了这一幕。狼消失在山坡后，他不为羊群担心，反而继续在镜头里寻找狼的踪影。由于山坡的阻挡，博主并没有发现狼的行踪。然而，狼并没有停手。过了一会儿，博主再次发现狼正在猎杀一只孤立的羊，并大快朵颐。虽然博主没有拍下狼猎杀的全过程，但从狼的饥饿程度来看，这场猎杀应该仅用了几分钟。原画面有些血腥，博主为了观众的感受，还是决定加上一些滤镜。这时，狼似乎察觉到了威胁，急忙撕下一块羊肉，迅速撤离了现场。可能是羊群的血腥味吸引了牧羊犬的注意。果然，当博主再次转回镜头时，1条砍高犬已经发现了狼，并紧追不舍。这条砍高犬正是视频开头的牧羊犬，它独自一狗追杀恶狼。这里可能有人会问，为什么只有1条砍高犬，其他的砍高犬呢？其实，博主在之前的视频中已经给出了答案。其他牧羊犬已经跟随牧羊人赶着羊群下山，而这条砍高犬似乎在等着那位躲在山上的博主没有下山，因此它是唯一一个发现狼的犬只。孤独的砍高犬一路追着猎杀羊的狼，穿越小溪，爬上对面的山坡，毫不放弃。不得不说，这条砍高犬真的很彪悍。在许多视频中，砍高犬追了一段距离后会停下，因为他们知道在开阔地带捕捉狼几乎是不可能的，甚至可能会遭到狼群的伏击。但这条砍高犬非常忠诚，追着狼步步紧逼。
想象一下，此时的博主是否担心这只坎高犬的安全？狼和坎高犬的移动速度都极快，仅仅几分钟后，它们便消失在画面中。那么，狼和坎高犬会爆发怎样的冲突呢？这里有一段视频足以展示坎高犬的凶猛。在1对1的理想战斗情况下，坎高犬凭借其强壮的身体可以将狼扑倒，攻击狼的腹部和脖部。然而，若是面对2匹以上的狼，坎高犬就失去了优势。视频转到晚上，博主终于等到了那只追狼的坎高犬回来了。从它身上的痕迹来看，它显然在追上了狼，并与其展开了激烈的战斗，甚至可能遇到了狼群。它身上有一些伤口，明显是被狼撕咬过的痕迹，狼狈不堪，但精神依旧饱满。虽然无法确认它是否抓住了恶狼，但能单枪匹马从山上回到这里，已经是个奇迹。接着，镜头对准了山脊上的一匹狼，它贪婪地盯着博主的羊群。看过之前视频的观众应该知道，这片区域的狼群曾猎杀了另一个牧羊人的60只羊，凶残无比。很可能这匹狼属于这个狼群。羊群势力极佳，当他们发现狼的踪影后，立刻朝博主的位置靠近。狼通常不单独行动，一匹狼的出现往往意味着周围有其他狼群。果然，在山脊后又出现了另一匹狼，它们沿着山脊朝画面左侧移动。此时，博主的地形十分不利，狼就在山脊上方，他无法预知山脊后还有多少匹狼。博主不禁担心，他的6只牧羊犬是否能够应对这个狼群。按照常理，能猎杀60只羊的狼群至少有8匹狼。而在博主之前拍摄的某段视频中，曾出现过一个狼群，数量高达32匹。这个数量即使放在非洲大草原上也是无敌的存在，甚至能够轻松战胜狮子猎狗。考虑到没有人为干预，唯一可能与这个狼群匹敌的，可能只有一个法国猎犬群，数量达到恐怖的168条。视频继续播放，从狼群移动的方向来看，它们正在沿山脊向羊群正前方进发。由于不清楚山脊后隐藏了多少狼，博主决定阻止羊群前进，选择将它们往山下赶，以避免遭遇狼群的伏击。博主虽然在山上，但不敢确定狼群会不会一直跟在羊群后面，伺机寻找猎杀的机会。此时，博主和他的羊群被孤立无援，他们唯一能依靠的只有牧羊犬。博主仔细检查了牧羊犬脖上的防狼项圈，确保在与狼的搏斗中项圈不会掉落。顺便提一句，博主其实是带着猎枪的，否则仅凭他一个人敢在山上单独放牧，简直不现实。在之前的某段视频中，他曾展示过自己的武器，但这并不是用来打狼的，而是在遇到突发危险时的自卫工具。就在这时，一条坎高犬突然发出狂吠声，快速朝山坡下冲去。原来，刚才那只狼下山了，出现在对面山坡的一片空地上，沿着地面快速跑下山坡。狼显得异常聪明，它似乎准备趁机抓住正在喝水的羊。博主的坎高犬迅速跑下山坡，发现了早已藏在山坡下的一匹狼，两者迅速爆发了激烈的战斗。狼很凶猛，坎高犬一时无法将其扑倒。尽管如此，在牧羊犬的围攻下，狼依然逃走了。随着视频来到夜晚，由于白天狼群未能成功袭击，他们决定在夜间再次对羊群下手。博主点燃篝火，一方面驱离野狼，另一方面也为自己壮胆。黎明时分，博主被一声坎高犬的吠声惊醒。当他赶到时，3条坎高犬已经成功抓住了一匹狼。这场战斗非常轻松，狼面对3条强壮的坎高犬完全没有胜算，轻松败下阵来。博主的狗在夜里与狼群展开了一番激烈的战斗后，游牧生活依然继续。接下来，博主将带着羊群出发，赶到山的另一边。山后有一条小溪，可以让羊群稍作休息。大家可以目测一下，距离有多远？你是否也羡慕这种游牧生活呢？与此同时，博主还提醒我们，在游牧时一定要尽量远离村庄，以尊重当地人的习俗和传统。他进一步解释了游牧牧羊人和当地居民之间复杂的关系，不要对附近的村庄抱有太多期望，尽量避开他们，避免让人抱怨。毕竟，羊群会吃光附近的所有草，这无疑是当地居民的竞争者。在迁徙的过程中，牧羊犬发现了狼的气味，这些气味通常来自狼的尿液，意味着狼曾在这里徘徊过，并很可能已经盯上了博主的羊群。
不过，博主对此早已习以为常，他的牧羊犬总能及时驱赶这些狼，恪尽职守，时刻保护着羊群，并警觉地观察着远处可能的危险。经过数小时的迁徙，羊群变得异常口渴，纷纷跟随牧羊人寻找水源。幸运的是，下山后他们终于找到了一处小溪。长时间的游牧生活常常会让人感到无聊，博主便更多地将镜头对准了他的狗。砍高犬似乎又发现了什么，可能是兔子或者狐狸，他们正试图追捕这两只小动物。时间到了下午，博主终于带领羊群到达了小溪。羊群急需喝水，他们迫不及待地奔下山坡。然而，在让羊群饮水之前，博主需要先检查水质是否干净，否则羊群喝了水可能会生病。不幸的是，小溪似乎已经干涸，水量不足，无法满足羊群的需求。水质也不太理想，于是博主决定前往上游寻找更干净的水源。在这时，博主遇到了当地牧羊人艾库特，他告诉博主，几天前他的狗在夜里猎杀了一匹马。博主好奇心起，决定起飞无人机去看看，为视频增加些许看点。通过无人机，博主在村庄外的草地上确实发现了狼的尸体。根据了解，这匹狼是在4天前闯入村庄，猎杀了一只看门狗，与4条牧羊犬发生了激烈的冲突，最终被捕获。博主突发奇想，想让无人机飞到村庄内，看看当时猎杀狼的牧羊犬。然而，他得到的反馈是村民可能会对无人机开枪，这让他感到无奈。于是，他只能远距离观察这个村庄。从无人机的画面来看，这个村庄并不大，只有8户居民。博主知道，飞越村庄将被视为对当地居民的不尊重，因此他决定转向观察羊群。羊群终于在村外找到了一处水源。当羊群喝饱水后，意外随之而来。注意看，博主的狗正在追逐一只小型犬。他们并无恶意，只是想和这只狗玩耍，但这引起了当地另一位牧民的不满。他挥舞木棍殴打了博主的狗。那么，事情是如何平息的呢？博主并没有展示具体画面，但从后续的视频来看，博主应该是得到了名为亚尼兹的当地粉丝的帮助。当他收到博主的求助后，立刻赶来平息了这场冲突，并热情地招待了博主。尽管如此，看到拿着枪的牧羊人气势汹汹，博主还是为自己和狗的安全捏了一把汗。就在此时，博主的5条牧羊犬成功驱赶了一匹在白天猎杀羊群的狼。这匹狼的嚣张并非没有原因。几天前，博主接到报告，另一名牧羊人的60多只羊被狼群猎杀，尸体几乎遍布整个山坡。当博主赶到时，看到的场面令人震惊，山坡上遍布羊的尸体，部分羊被狼咬死，还有更多的羊在逃亡过程中丧命。从山坡上摔下去后，一些羊死亡，身上看似并没有任何伤痕。博主为我们还原了事情的经过。黎明时分，一匹狼跳进了一个由石墙围成的羊圈。在博主提供的画面中，我们可以看到这个羊圈并不高，狼完全可以轻松翻越。至于牧羊人为何会将羊群暴露在如此危险的环境中，我们不得而知。或许是因为羊群有牧羊犬的保护，或者牧羊人一时大意。但无论如何，这一切的发生都令人难以置信。狼进入羊圈后，开始疯狂屠杀羊群。由于羊圈的限制，羊群变成了瓮中之鳖，毫无还手之力，只能眼睁睁地被狼群屠戮。然而，这并非故事的终结。更糟糕的是，一只惊慌失措的羊撞破了石墙，跳出了羊圈。这一幕引发了羊群的恐慌，所有羊蜂拥而出，试图逃生。羊群在出口处发生了踩踏事故，牧羊人又失去了部分羊。逃出羊圈的羊并未获得解救，狼群早已布置好在外面等待。他们配合得天衣无缝，追赶逃出的羊群。狼群驱赶着羊群朝山下跑，一部分羊在奔跑中被猎杀，另一部分则摔下山坡，倒在博主脚下的一处山坳中。至于那些落单的羊，狼群更是没有放过，全部被他们猎杀。即使他们根本吃不完这些羊，狼群依然毫不犹豫地猎杀每一只孤立的羊。当牧羊人赶到现场时，屠杀已经结束。他没有看到狼的踪影，狼群早已叼走了能带走的羊，消失得无影无踪。视频回到博主这里，看到牧羊人损失惨重，心中不免生出警惕，担心狼群会发起下一次突袭。几天后，一位牧羊人分享了一段手机拍摄的视频。视频中，一匹狼出现在山脊上，盯着他的羊群。从画面来看，狼离羊群和牧羊人都不远，但狼最终并没有选择袭击羊群。可
可能是发现了牧羊人的存在后，狼放弃了这次机会。然而事情并没有结束。几天后，博主上传了一个新视频，他的砍高犬成功抓住了一匹闯入羊群的狼。这一幕引起了网友的热议。有些评论认为这画面不人道，认为应该尽快结束狼的痛苦，而不是看着砍高犬猎杀狼取乐。对此，我想说，面对一匹凶猛的狼，徒手解决这种野兽，正常人都不会觉得自己能轻松做到。